面花了200块搞了一台空调啊，我是自己放掉从7楼拆下来的，看我200块钱搞过来的，我能赚多少？看一下这机器都锈成什么样了，最少有20-30年了啊！现在把它拆了，看我200块钱搞过来的，我能赚多少？这都不需要拆，直接掰下来就可以了。想都没想到里面还有那么多氨哦。这个就是铜铝散热片，哎，还是双片的哦。双片的就是这样的哦，有2片。如果单片的话，它就只有1片。像这种双片的，还是比那种单片的要值钱一点哦。再把这个大压缩机拆下来，下面还有一点点铁。这个给它夹断，然后掰弯一下，把它密封就可以了。这个空调锈成这样了，这几个螺丝还能扭出来，真的太突出我的想象力了哦。这些螺丝应该都是不生锈的，不然的话这么久了肯定是扭不出来的。这个压缩机不知道铜包的还是铝包的，先就拆成这样，以后有机会的话再拆一个压缩机给你们看一下。再把这个铁板拆下来，这里就几个螺丝扭开来就可以了。散热片上面还有一块铁皮，我们现在用屠龙刀把这个铁皮切下来。再把这些铜管搞下来。整台空调就拆解完了，最大的收获就是拆了2块散热片，还有这么多铜管。我们现在去称一下，看我200块钱收过来的，我能赚多少？首先称一下铁有多重，铁有20斤。再称一下这个压缩机有多重，压缩机有26斤。再称一下铜管有多重，铜管有3斤。再称一下这个散热片有多重。2块散热片才10斤，我这么算一下，我200块钱收过来的，除掉人工费，我差不多赚100多块的钱，200块钱不到。你们说空调拆赚钱还是不拆比较赚钱啊？关注我，每天带你了解废品人生。